饭店的酸辣土豆丝为什么能做的那么好吃，自己在家怎么也做不出哪个味。今天我就把详细的方法分享给大家。首先防止土豆在切的过程中打滑，可以先切一刀，这样随便你怎么切也不会晃悠了。土豆丝不要求你切得多细，粗细均匀就可以了。切好后放入清水中洗去多余的淀粉，一定要等水烧开了再下入土豆丝，放点白醋可以增加脆度，来点青红椒丝。看到这里了，能否给个红心鼓励一下，非常感谢。烫个20秒，捞出来过一下凉水，然后放蒜末、干辣椒，淋上热油激发香味，再放盐、鸡精、生抽、香醋、辣椒油和香菜，抓拌均匀即可开吃，是不是一点都不难？赶紧学起来。